你看他说 trust the science， 就是你要相信科学。哦，好，他就是用 North American 的 ginseng， 就是北美的参来做成的感冒药，就全美国95%最棒的参是在最棒的那个西洋参是在 Wisconsin 州。我们先摇一下，摇几下。其实你越摇，它泡泡越多，它的泡泡就会越多。这好像在测蜂蜜的感觉哦。对啊，哎，对对对，一样的，就就是抗氧化呀。你看差这么多，哎，真的差很多耶，差这么多哦。大家好，我是雅芳。华人喜欢以参养生，那希望说我们每天都有很好的精气神。但是讲到参呢，可不可以讲它是百种，总之很多很多。那酷嫂或者说感冒啦，喜欢过敏的很严重，那到底要吃什么参？还有呢，面对国人的新国病肺癌，还有这个 PM2.5这无形杀手，我们该怎么选对参来补身呢？今天请到好朋友来帮助我们，你千万不要因为小镜头去疏忽了之后，变成一个大麻烦跟大问题啊！有的是真的后果来不及，就不堪设想了。好，赶快来欢迎我们的专家，首先是我们的美魔女中医师吴明珠医师，嗨，大家好。好，要恭喜吴医师出新书了。书里面呢，也是要帮我们构形态哈，然后让我们不会丑，可以很美，对不对？然后又可以很健康。祛痰湿瘦身的方法里面有100道的茶汤啊，什么应该都很简单吧？哦，通常都是很简单，但是它就是怎么样给它落实在我们的生活里面。哦，有时候说，每次这个病人都问我说，不是，你看我现在啊，这个肚子比较往外凸啊，屁股也比较大一点，是不是我身体湿气很重？我说，除了湿气之外，可能你身体还有一些痰饮呐，这个痰呐，或者是我们的饮，这其实就是我们的脂肪啦。哦，你可能吃了太多的这些不应该吃的，或者是说，哎呦，就是压力太大，就是要吃一点，然后吃的累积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然后加上年纪的代谢比较不好的时候，你会发现20岁前跟20年后这不一样，差很多，对啊，真的。那有的时候你就说，哎，我实在很想要怎么样，可是我运动了半天，怎么都瘦不下来，越运动越胖，甚至于那个金刚芭比出来了，这怎么样？然后我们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什么白一种。你不要看我现在是瘦，你知道吗？我所有的魔鬼地狱方法的减肥法，我全试过了，对不对？我以前就个小胖胖哎。不过刚刚我也讲，它这个祛痰是指就是说我们怎么样去面对不必要的脂肪。但今天我们要特别要关心是卡痰，有没有？卡到这里的时候，跟支气管的另外一个痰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不是也叫痰湿？等一下吴医师也有 paper 要告诉我们，那就祝您的新书怎么一定要大卖！今天现场来宾要认购10本哈，没问题，好，要认购100本是边这个地方这个大头家啦，将要来了，顺哥，嗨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好，顺哥呢，从他手中经过的那个参啊，哈，嘛是爸囧，对，那他有一套这个参的养生哲学跟大家分享哈。另外这位漂亮的女生第一次来我们节目，对不对？对，是我们的保健达人金文。大家好，雅芳好 ，Hello。金文，其实我们以前可以说是同事同事对，在友台的时候，你在北美，对不对？我在台湾。没错。好，另外这位好朋友是我们志军。大家好，我是未老先衰的志军。干嘛这么说？因为每次都来这边上课，就是我有很多错误的那种健康的观念都是错的，然后姐姐他们还有现场很多达人都会教我，所以我来这边很开心，都可以上课。你的未老先衰呢，引申出来的一些问题，一定要小心提防，否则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周刊曾经大篇幅的报道，最要命的新国病就是肺癌，而且呢，在女性死亡率第1名，大家会想是不是乳癌？对，错。是肺癌，癌症的死亡率第1名，女生是肺癌那另外我们看一下，除了这个我们要去对抗它之外，这每天都要呼吸吧？你每吸一口是不是觉得哇很沉重特别是东北季风来的时候，你有刚刚讲哇空污的警报的来，对吧？你看这是最近2019年9月那个《水果日报》写空污监测嘉义的 PM2.5最严重，为什么？拜啦，看这，还有呢，寺庙、道路，就是拜拜的车子，对，那个车子排放一些这个污，应该讲废气。另外，我们看一下高雄呢，超过25%的污染源也很高来自于在工业跟交通的就是这个废气的排放。那这一些的问题都会导致什么呢？心血管的疾病，还有肌肉减少。
好，那致命的空污跟肺癌，我们看全球有100万人丧命，都在不知不觉当中。肺癌高居女性癌症死亡的第1名，90%的女性肺癌患者不吸烟，也中标。对，然后每57分钟就有1人死于肺癌。好，那你看有空污的啦，也有你看甚至2手烟的啦，这些问题通通来。但我们常常会去轻忽，比如说，哎呀，反正这个卡痰好像是老镜头，对，或者是就一直过敏，一直过敏，感冒就反反复复不好。结果呢，去看了吴医师之后才发现，代志大条啊，是不是肺腺癌问题都出来啊？对，这个我们很震撼哦。这个病人大概就是60大概初吧，62还是63？60出算是还算年轻对，刚开始以为是感冒，就是咳嗽，就感冒之后咳嗽，一直咳。女儿在这个台北就跟他说：“你有要紧无啊？今嘛吼，肺吼怪怪的，你是不是来那个台北来检查一下？”就一检查，我们台北的这个就是有那种大医院哦，就是台大一检查，他说：“哦。”你现在是肺腺癌第3期，啊，第3期，对，那而且已经进到3期末这样子，所以说你的时间，然后你的咳嗽，你这些都是一个就是一种症状，所以你不要以为咳，以前咳嗽都会自然好，现在咳嗽不一定会自然好，因为现在我们的环境就雪上加霜嘛，对对不对？对，像我有一个朋友，他爸爸也是一直咳，他老是就叼着烟一直抽，然后一直咳，他就说：“哦，我无薰的死，我甘愿假薰假死。”结果狼是跟关，我应该说，我希望是快乐的走，而不要是痛苦。对，结果很多事情。结果我朋友他爸爸就是越咳越严重，之后去检查也是得了肺癌。你知道他爱抽烟爱抽到什么程度？你知道吗？他已经在化疗了。我朋友说他爸爸身上有一个洞是专门在化疗用的。他进去化疗完出来医院就开始在抽烟，然后他说他爸身上还会冒烟。本来医生说化疗完还可以活好几年，就他爸爸就是边化疗边抽烟，就这样子半年就走了。而且我觉得很多的这一类的病啊，都是在你感冒了之后，他就把它引发出来。可是他女儿还是护士啊，就带他去看，怎么咳了1个月都没有好，就一看肺癌。然后这时候因为他女儿是护士，他就说怎么会这样子？因为我家族里面没有人有肺癌。对，所以后来他们就研究，然后跟医生讨论，说你妈妈平常喜欢做，我妈喜欢炒菜。他可能从小，他说他妈妈就爱给孩子们一定要都回家来吃饭，做便当啊，或者是什么给孙子啊，后来长大了孙子，好伟大，就这样子就得肺癌。我那天还去问了一个医生，那医生跟我们讲说，其实政府有很多东西不告诉你 ，PM2.5 最可怕的地方在捷运。他说捷运站是 PM2.5 最可怕的地方。他说你最好在捷运的时候一定要戴口罩，可是你不可能在连家一天24小时都戴口罩。还有这些什么霉菌哦、挥发性有机物，这些都会伤害，很可怕。对，这个没办法，有时候我们那个啊，这个像我们的油漆呀，或者是室内装潢，那免不了这样子啊。还有我们每天这个洗头要吹头发那个法律香。对，都是吸进去的，但是它的那个时间上很短。那如果是那个从业人员在吹头发啦，那些美发师油漆会不会？油漆也算对啊，还有都算是那个职业的那种隐形伤害。对，还有很多人家里面很多壁癌啊。哦，这个也会，我是看过10年瓦啦，就在那边吸。壁癌这个也会，因为它里面是有那种什么霉菌孢子会，那个更可怕。尤其是你在睡觉的时候，你的卧室对不对？那个天花板上面如果有壁癌，你就一直在那。然后就这样一直在恶性循环。你看，肺部常见疾病每一种都会弄死你哎。我有一次去参加小潘潘的那个结婚，然后全部人都以为我得重病。那一桌喜宴一桌的人啊，大家都坐没10分钟就赶快说有事要走，因为我咳到整个肺都快咳出来了。然后我已经戴口罩，我只有吃东西偶尔拿下来这样吃个2口，没办法吃，继续咳。然后咳到最后，我就一直吃抗生素。你知道吃到最后，我有一天突然间觉得我视力模糊，我看不太清楚东西，原来马上去急诊，医生说我的那个吃药已经吃到过敏了，水晶体都浮肿，然后医生赶快给我停药。后来我运气真好，我遇到一个菜鸟医生，他就很冷静的说，我觉得你这个不是普通的支气管炎，你这个应该是霉浆菌感染。他就怀疑是霉浆菌，然后就验血，才确定我是霉浆菌感染，然后赶快吃了10几天的霉浆菌的抗生素。终于好了，要不然我咳了3个多月，我那时候都觉得我快死，每天都有气无力，我的元神都快咳掉了。对，而且每个人看到我都跑好远，都以为我什么细菌什么病。像我自己就得过2次肺炎。啊，2次哦， 2次，因为我不晓得，就是一直发高烧，然后想说等它烧退了就好，结果后来烧到42度啊
42度，就送到医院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比较小。第一次大概是在13岁，然后就烧到42度送到医院，然后医生就赶快急救啊，干嘛？然后等到我醒来的时候，医生说他们认为我不可能存活，因为我已经拖了7天了，烧了7天我都没看。那后来第2次我又得肺炎，所以后来我每次去检查，他们都说我的肺已经开始要注意。可能这边都会有一点纤维，或者有一些小结，这个都是会的。像我们也有一个，他才16岁，你刚刚说你发病的时候是13岁，我那个才16岁，然后左边肺气胸，右边肺气胸，这个中间就只有隔3个月，直到第3次，没有左右左的时候。西医就开始说，你的肺也太弱了吧？这每3个月发作一次，不安尼啦。我看你去找一个较好的一个吼，来好好调养一下。对，所以他来我们诊所调，我大概至少调了那个补肺气，这样子弄了大概半年。还好，之后就没有再发生。16岁嘛，16岁。那当然了，如果是61岁就不一样了，所以前面就要很好调。所以像刚刚静雯的这种状况，其实在他那个第1次肺炎的时候，他就要开始注意了。其实我第1次肺炎的时候，我觉得西医的没有别的办法，他就一直不停的给你打抗生素，然后打葡萄糖，然后打盐水针。你知道那个时候我好了的时候，我的全身是抗药性。我后来感冒吃什么药，通通都没有效。因为你那个吃太多。他的抗生素在我身上，所以我就你只要我又发了第2次，我的肺炎又再发了一次。但是现在经过调理之后，所以我后来就不相信西，我讲难听，我就不吃西药了。我就自己去找一些让我能够自己去帮我提升我免疫能力的方式。因为你长期也在美国嘛，所以有接触到一些比较好的一个调理方式。当然，我们就说养肺或者要对抗这些新国病、肺癌的话，是不是这些你都可以做到哈？有时候知易行难，所以我们是不是可以用内吃好外用生活的习惯的改变，还有一些好的专家的建议来保养我们的肺，然后不要成为肺癌的候选人。马上回来。